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新竹市长高虹安的争议是连环壁。新北市的立委参选人吴晶阁来指控，讲高虹安今年的2月带入去昌益集团属价提供的会建着了后，3月就来启动着李明开发公司寡妇楼的都更案。讲昌益这个集团董事长的后生，就是李明开发公司的大股东，有李明开发公司大约60%的股份。新竹市都发处是来回回讲，高虹安并无干涉指导都更案，呼吁相关的人士唔通恶意来歪曲事实。新竹市长高虹安一直出席活动，另外一边，佮一摆防这期上阵了后，都更案都开始伫顶堂。好朋友李中庭用假介绍做处，倒要去昌益集团假介绍提供的会建着3月启动，昌益集团有影响到过半股份的李明开发寡妇楼都更，主导正保佑寡妇楼都更利益的李明开发，和新竹市长高虹安倒要去会建着之间，这到底有甚么关系？恐惊这是关键的问题。伫位参选前，吴晶提出了点出杨炳基若是昌益董事长的后生，嘛是现任新竹市都市设计和土地使用开发户口审议委员会委员。杨炳基持有李明开发股份1.4%，伊担任董事长英武公司嘛持有李明16.33%的股份，所以杨炳基实际定调的李明股份则为17.74%。李明开发事实上背后呢是由昌益集团牢牢地掌握在手中。那杨炳基真在昌益事业群的相关公司杨玉泉、阿某和其他实势相关的6间公司，嘛持有李明开发的股份，加起来1笔57%，佮加上李明董事林秋兴所代表的公司公平到处，嘛是昌益集团掌控股份累积超过60%。不论是李明开发，或者是让建商独董进入新竹市环评委员会担任委员，我想新竹市政府只要稍微尽到一点主管机关的责任，就可以发现这背后之间的利益往来。请不要再以讹传讹，如果有不实的影射，将采取法律行动。新竹市府都发出针对寡妇楼相关指控强调，唔通来抹黑。即马所讲的环评小组会期，只是环保局来会期，也会进入到市府的都更会期。环评委员遴选的天数照规定遴选推荐。市府强调，市长将来要对都更案下指导期，要求公务人员对厂商特别按耐。高虹安本人下早嘛无加做回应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